洗脚。不洗。洗脚。我不洗。下次给你钱吗？不用，我不洗的。不洗。老板，帮我洗个头，下次我瓶子卖了给钱，行不行？没有，好，那打扰您啊。这个漂亮，老板发财，老板能帮忙洗个头发吗？下次有钱，老板不在。那打扰了啊。老板发财，老板能帮忙洗个头发吗？下次有钱了给钱给你，老板可以吗？可以洗个头发吗？不会洗头。那打扰了啊。老板发财，老板能帮我剪个头发吗？洗个头发，下次把瓶子卖了给钱给你。不是老板。那打扰了啊。老板发财，可以洗个脚吗？下次给你钱。老板没在。那打扰了啊。你们慢慢享受啊。老板发财，能帮我洗个头发吗？老板，下次有钱了给你钱。老板不在这。老板不在，打扰了啊。才能帮我洗个头吗？不洗头，剪头发。帮我剪可以吧？就这样子咔剪掉了。不洗啊？洗不了。你这里不是有水吗？不能洗头。那算了，谢谢你啊。老板能帮忙洗个头吗？不行啊，帮个忙嘛，下次把瓶子卖了给你钱嘛。不行。打扰了啊。老板生意兴隆，能帮忙洗个头发吗？真的可以啊。老板，我跟你说，我到时候把这个瓶子卖了给你钱。无所谓。真的？没关系啊。哎呀，真的可以啊。可以进来。哎呀，这老板这么好啊。这么好。遇到困难我会帮助。躺上去啊。不是这样子，跟睡觉一样，然后头睡这里。睡觉一样。然后那这个要洗发水啊？我这里有，要什么洗发水都可以有。我带了洗发水。你带了。我那个朋友给了我2瓶洗发水。这个来。还没有开封的。还没开的。开，不开洗不了啊。我是说不用开的。那会不会把这上面搞脏啊？没事，我那里店等一下我搞一下卫生都可以了，都是这样的。你看我录单了我就会那个，我是说不用开的话就用我的也可以。没事，用这个可以。这个总要用嘛，是不是？要用的嘛。可以。我给你垫一下毛巾先啊。好，来。这个也有点脏，我给你洗一下吧。洗一下啊。点。这是假的呀。我这个帽子，这个是我的帽子。这是帽子啊。这个才是真的。可以。洗这个。要温水还是要？冷水就可以了啊，老板娘，冷水就可以了啊。哎呀，这老板娘好。有点凉哦。可以，很好，这样子。我拍下这乞丐没关系吧，老板？没事，你拍吧。你拍我啊？拍你啊？看你跟你好久了。是吗？这小伙子跟我好久了。还有这洗发水。真的很香。很香哦。对。这个香味很好闻。老板娘在这里开店多少年了？在这里开店刚刚转过来没多久，之前在那边开。现在转过来这边这条街没多久，才应该有20天吧。那这个真的是太有缘分了，老板娘跟你。哎呀。之前在另外一条街也是在这里。我开了有差不多20年了，我06年就开始做这个。06年就开始做这个。对呀，一直都在这里开店。轻重手不合适嘛？可以。这洗发水很好一点点就很多泡泡，很香是吧？确实。哎呀，我也感觉到了，洗了头很舒服，也不刺激头皮。好久没洗了，我是。等会儿这个脸上我给你拿一点我们的洗面奶清理一下好不好？好啊，那谢谢老板娘了。那么客气干嘛？哎呀，今天真的遇到贵人了。天气太热了嘛，是不是？洗一下舒服的。老板娘这么笑容满满，这个对我这么好，是不是认识我啊？不认识啊，因为
我一直都是这样子的。这样子。做生意嘛，是不是？笑容必须得在嘛，是不是嘛？老板娘，我这个瓶子卖了，我就给钱给你啊。哎，不需要。哎呀，谢谢老板娘。像你们洗个头、剪个头要多少钱？普通的一般都是收的25块钱。25。如果他们要洗好一点的洗发水啊，就贵一点。哎，对，就加收一点点这样。这个洗发水好不好？好，很好，很多泡泡。就你们就比较专业，懂。对。它很滑顺的嘛，这样子洗上去它很滑顺，真的味道又比较香，真的很适合这个夏天洗这些。这个老板娘把那个洗面奶帮我一洗啊。哎呀，这么。帮你清理一下吧啊，洗得不是很好的话，你别介意啊。哎呦，洗得好，舒服。然后洗干净，你皮肤很好的嘛。是真的吗？对呀。哎呀，老板娘这么会夸人的吗？的确是好，不是夸人。可以。好，起来了啊！吹干啊！闲着也是闲着，哈哈，帮助别人快乐自己是不是？哎，向老板娘学习。这样。今天你把我这头发洗得这么干净，现在我也变成靓仔了。老靓仔，蛮松。可以啊。在哪里买的？这洗发水可以啊，我那个朋友送给我的。我捡废品，有个朋友他说看我头发长，送我洗发水。你看是不是？我就说了，好人很多的，要开口一下，人家还是大部分人还是。好人多。对。现在好人多，可以。头发也很柔顺是吧？那最后他们肯定都是可以的，真的。那谢谢你了，老板娘。没事。那我去卖瓶子去了。好，我先走了。好的，慢走啊。谢谢。好人一生平安。头发已经洗好了，兄弟们啊。这个洗发水啊，就刚才我用的这个洗发水啊，确实是好用。他们专业的都评价好用，这头发洗出来非常的柔顺啊。然后去头屑、去头油，在外面真的送美发店是79块钱一瓶，我放在视频组下角链接，39.9块给大家发2瓶。收到货大家先拆开去用，如果好用咱们留下来，不好用兄弟们直接给我退回来，给你们安排运费险。这老板娘好啊，我也拿2瓶给他拿2瓶给他，然后的话我再拿个我们准备个红包来兄弟们也是说阿姨里面有没有钱？有的兄弟们你们放心必须安排上。走，老板娘，瓶子卖完了。来，你不是拿在这里吗？是啊，瓶子卖掉了，过来给钱给你吧。来，这个一定要收的，一定要收。刚才你要，刚才你不是说这个洗发水好用吗？我这里拿了2瓶一点心意，好不好？谢谢你。你不是别人送给你，你留着用嘛？有。老板娘，你听我说，其实我是，你听我说，我其实扮成这样子对，我是出来体验人间冷暖，就是看我落魄的时候有没有人伸出援手。今天真的太感谢这个老板娘了这个一个小拿着，一定要收下来，收着下不要讲客气，下次我还来洗，好不好收着，有可以。收着再见。再见。收着。怎么回事这个大哥，帮忙剪个头发。去那边去，这里没有时间。那边。帮我剪。叫他。剪头发。老板剪头发，可以免费剪一下吗？可以免费剪一下吗？这有，还有个。没得钱，帮我剪一下好不好？等一下先喽。等一下。好，谢谢好人一生平安。我没钱给你没钱就没有钱。哎呀，这个今天遇到了个好老板，我在那个底面没人跟我剪，我这个。帮我剪一个漂亮的、帅气的发型那没有剪光就得了。这个发型好，这个发型我就是不要洗头，是不是？这个发型不要洗头。好，
剪了几十年了，大叔。剪了20年。20年，有失过手没有？哪里没失过手？这发明就学了。这个发型剪得好。这发型有1年没有啊？1年啊？不止哦。3年了。3年没剪过头发了。没人帮你剪啊？对呀，他们不帮我剪。人家看到你就跑了。对呀，看到我都跑了，不给我剪。今天我倒还忘了那个吹风机，忘了拿吹风机啊？啊，我都会用吹风机的。我这个等一下帮我剪了，还吹一下。没有，这不散了。哦，这样子的。那个吹风机没带着。哦。我老伴没帮我装好。啊。先帮我剪。啊。这还要排队呀？那我这个要等一下。啊，他不让给你啊，有什么办法啊？他不让啊。给你，我就想帮你剪了，刚给你走了去还好一点了。啊，是啊。那后面还有个大叔。哦哦我先做了，我先做的就我剪了啊。给我剪的，你这个是大型的啊，是个假发啊？怎么回事啊？这个啊，大叔，你怎么把我的头发搞成这样了？啊？怎么剪了？怎么剪嘛？啊，不要剪。得了，你这个不用剪，你是来骗我的。骗你的啊！这个大叔人还是很好啊。今天相遇是缘分，来，这老婆过来拿个红包给大叔。今天谢谢大叔。今天这样子，大叔，今天能剪多少头发？一天啊，能剪在这里可以剪20多个吧。20多个。来，今天这20个，我全部买单了啊。来，怎么？给你，给我。哎，必须的，你的，来，那帮你剪一下。啊，这里还要剪没有？这里还剪？真的帮我剪光头吗？啊，真的要帮我剪光头啊？开个玩笑，我就看一下啊，看一下我真的来这样子打扮，有没有人帮我剪头发？真的走了一圈都没人帮我剪啊！这大哥很好啊，大哥再送袋这个贵州的大米回去吃。这贵州的大米啊，在超市5块钱一斤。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为什么我推这个大米啊？它是高山种植的，主要是没有污染啊，山泉水灌溉。不抛光不打蜡啊，然后的话吃起来非常的软糯，所以我推荐给大家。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是29块9给大家发10斤，收到货先试吃，好吃咱们留下来，不好吃直接给我退回来，有认费险啊。来，拿着，叫他们帮我做个相回去。帮我做个相回去。你把口罩取。今天很好啊，大叔。你好。相遇是缘分啊。合个影呢？合个影哈。来，我把这个头发戴上，还是来。今天真的是感谢啊，大叔确实是，首先是不知道我这样子是吧？幸我不知道你是有些人我都剪过很多那些人的。点过很多流浪汉。大叔，你剪啊！刚才跟你开个玩笑啊，跟你开了个玩笑啊。大叔人很好，经常他说看到像我这样的人都会帮他们剪，是不是？有些那些流浪汉那些他垃圾桶的，他都叫我剪，我都剪啊。谢谢啊！以后遇到这个红包，以后就算以后有遇到这样的人啊，然后我买单啊。好，再见啊，大叔。好，我们是老人家为人民服务。好，再见。你啦，是不是？100块。好彩哦。这么好这个呢？然后这个我不用给了嘛，来给了100块钱给我红包了。这个是钱大爷的啊，好，他不要给钱了啊。不要给他钱了啊。好，再见。好，吃2块买包子吃。
2块买包子吃。没有。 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我买点包，买点钱。 2块买包子吃。没人开，没开成。 2块买包子吃。没的。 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不要打我，我说2块买包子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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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块买包子吃。没钱，豆角要不要？吃豆角。没有钱，我要2块钱买包子吃。没有啦。好多。 没有，就是2块钱啦，那拿掉2块去了。谢谢。哦，谢谢。好人一生平安谢谢。去吧，买包子吃吧。好，谢谢。哪里有包子买？到哪里去了？哦，谢谢。要不要干活啊？你要。我请人，你有要搬砖的。搬砖？哎。 多少钱个月？800。可以啊。哎。有饭吃吗？管饱。哦，可以。1天3餐，早晨面条。可以。1天最少一斤肉。可以。哎。我看到你在这里转悠很久了。你要不要买菜啊？这个阿姨菜很好啊。可以啊。可以，你跟她买嘛。阿姨，这个菜是你的。我带了这个老板娘过来跟你买。 装起来，他要，是全部要了。那个也要，那个4块贵了。称起呗，称起，听完。这个桃子要完，桃子要完，说8斤算了。8斤。多少钱？216。2块钱。16。这里刚好多少？这个也10块。10块是吧？这个4块钱斤，那个还没称。来称。 1斤、2斤、3斤、4斤半，18块钱。一个16的，一个10块的，一个18的啊。来扫码。44。给了45块钱。补1块钱，我补1块给你。不要补了。不要补了。算了吧哈。不要补了。哎呀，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这2块钱我也还给你了，不要了。还给我啊？谢谢不？不谢，要不然我变个魔术。买包子啊？哈，你就是买包子吃。不用啊，他带我去吃那个肯德鸭。肯德鸭。谢谢不？不谢。阿姨，你看我变个魔术，你看一下。忙里红。知道。这是假的。你怎么是这样子的啊？你认识我啊？我不认识，不认识。我今天才认识你。今天才认识我。我今天才来。今天才来。我没有到那里来拿。来，给个红包给阿姨，这阿姨人心善良，好人一生平安。对，来送个红包，拿着。里面扣。拿着。谢谢。不谢。另外，我们那里还有那个米啊。这个是贵州的大米啊，传递香，吃起来软糯香甜。为什么呢？它是那个，来着，它是那个山泉水灌溉的，在那个高山梯田种植的，远离那些工业污染，吃起来非常的健康，没有农药残留的在外面是5块钱1斤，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拍这样一袋是10斤，给到大家29.9块收到货大家试吃3斤，好吃留下来，不好吃直接给我退来，阿姨送袋米给你回去吃行，我这个菜先放这里放一会儿，我去那边一下等一下再过来拿，好不好？可以了。好人一生平安阿姨。谢谢你呀，平安啊。好嘞。老公续6啊。好，再见等一下来拿。小城的街道上，人来人往，热闹非凡。街边的小店中，传来阵阵欢声笑语，
口受伤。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我买这包没这钱。2块买包子吃。没人开，没开成。2块买包子吃。没的。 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不要打我说2块买包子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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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块买包子吃。豆角要不要？吃豆腐？没有钱，我要2块钱买包子吃。没有啦。好多。没有，就是2块钱了，那拿掉2块去哪去了？谢谢。哦，谢谢，去了。好人一生平安啊！谢谢。去吧，买包子吃吧。好，谢谢。哪里有包子买？到哪里去了？哦，谢谢。要不要干活啊？你要。我请人，你有要搬砖的。搬砖？哎。多少钱个月？800。可以啊。哎。有饭吃吗？管饱。哦，可以。1天3餐，早晨面条。可以。1天最少一斤肉。可以。哎。我看到你在这里转悠很久了。你要不要买菜啊？这个阿姨菜很好啊。可以啊。可以，你跟她买嘛。阿姨，这个菜是你的。我带了这个老板娘过来跟你买。装起来，她要，是全部要了。那个也要。那个4块贵了。称起呗。称起，听完。这个桃子要完。桃子要完。说8斤算了。8斤。多少钱？216。2块钱。16。这里刚好多少？这个也10块。10块是吧？这个4块钱斤，那个还没称。来称。1斤、2斤、3斤、4斤，4斤半。18块钱。一个16的，一个10块的，一个18的啊。来扫码。44。给了45块钱。补1块钱，我补1块给你。不要补了。不要补了。算了吧哈。不要补了。哎呀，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这2块钱我也还给你了，不要了。还给我啊？谢谢不？不谢。要不然我变个魔术。买包子啊？好，你去买包子吃。不用啊，他带我去吃那个肯德鸭。肯德鸭。喂，谢谢不？不谢。阿姨，你看我变个魔术，你看一下。忙里空。知道。这是假的。你怎么是这样子的啊？你认识我啊？我不认识，不认识。我今天才认识你。今天才认识我。我今天才来。今天才来。我没有到店里来拿。来，给个红包给阿姨，这阿姨人心善良，好人一生平安。对，来送个红包，拿着。里面扣。拿着。谢谢。不谢。另外，我们那里还有那个米啊。这个是贵州的大米啊，传递香，吃起来软糯香甜。为什么呢？它是那个，来着，它是那个山泉水灌溉的，在那个高山梯田种植的，远离那些工业污染，吃起来非常的健康，没有农药残留的在外面是5块钱1斤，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拍这样一袋是10斤。给到大家29块9收到货大家试吃3斤，好吃留下来，不好吃直接给我退来，阿姨送到米给你回去吃行，我这个菜先放这里放一会儿，我去那边一下等一下再过来拿，好不好？可以了。好人一生平安阿姨。谢谢你也平安好嘞。老公续6好，再见等一下来拿。小城的街道上，人来人往，热闹非凡。街边的小店中，
传来阵阵欢声笑语，口手声。我要吃东西的，我自己也没吃，我自己饿的嘞。2块买包子吃。没有包子，那里有。买包子吃。这里没有包子。 2块买包子吃。这个了。这个怎么吃？这个怎么吃？我都卖掉钱，没有钱。那里有钱？没有钱。 2块买包子吃。2块买包子吃。我要吃东西的，我自己也没吃，我自己饿的嘞。2块买包子吃。我快点买，还没有卖，没有卖。 2块买包子吃。快走，快走。 2块买包子吃。没人开钱，没得钱。 2块买包子吃。谢谢。这个可以买吗？可以买。这个不是钱。这是钱。钱。这不值100钱。这个1块钱。哦，100钱买2个包子吃。没骗我吧？我骗你做的吧？你没还没啊？没骗。 你没还没嘛？只会骗你，我骗你那没用，我骗你没得用去。2块买包子吃。该没该。 2块买包子吃。我该狗血跟你吃。 2块买包子吃。没有钱。 2块买包子吃。没有钱。老板娘，你找人干活吗？找啊。多少钱1个月？该带我去干活。 能办赚吗？可以啊。800块钱1个月。可以啊。去不？你借点钱给我买那个鸡蛋好不好？可以啊。可以啊。来，过来买鸡蛋。这个鸡蛋怎么卖100不钱一只。1块。 150啊。 1块几？啊，100钱，100不钱一只。1块。 100一只就买嘛。要嘛。这个老板娘要。哦，要嘛。 要嘛，10、20、30、40、64块钱。哦，64，我等带着。啊，大哥，你人蛮好，怎么愿意给2块钱给我？我没有办法，我没有钱了，好不好？我有钱，我100块钱我给你，好不好？你给我老子吧。这么大方。我这么大方，100块钱我给你，我没有钱了，好不好？等你再同了。你要借我的钱是吧？ 没有钱了，好不好？哦，没有钱了，我有钱，我100块钱我给你，好不好？啊，大哥，找老婆没有？没有老婆。你这么勤快，你养了多少鸡？养这8只不只。8只啊？我没有钱了，我有钱我要得200块钱的哈。我没有钱了，好不好？不要被骗了啊！我没有钱了啦。 1、2块钱没关系，多就大数我有钱200块钱，我照样给你，是吧？我照样给你。不用了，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干活。800块1个月。800块钱1个月便宜了。便宜啊。最少要2000块钱1个月。最少2000啊。对的，没得。但是没有人请我啊。没有的，你这知道这面前有人，有老板。 面前有老板，前面哦，前面有老板哦，对呀。今天相遇是缘分，给钱给大哥。我没有钱找了，好不好？啊，没有钱找了。60块钱我没有钱找了。1块钱不找吧？啊，我没有钱找呀，登记没有钱了。2块钱都给你去了。啊，我没有钱了哈。啊，我现在就1分钱了，累不出了，好不好？就2块钱今天。我没有钱了，好不好？我给你了啊，给你。来，哎，你这大哥真大方。我这么大方。这2个还给你。啊，你要吗？不要。不用了，老板娘带我去干活，她发工资给我，她发工资给我。要吗？不要紧紧。啊，发工资给我，这样子。这个大哥真的好，然后这个大哥也实在是那个，你这样你给2个红包给我。大哥，今天的相遇是缘分，这里这样老板娘带我去干活，这2个红包给你一点心意，好不好？谢谢。哎，我这同帮带来的，我没有钱，好不好？我这同帮带来的，我谢谢。这大哥这是啊，不谢。这样，老板娘，再给袋米给我，把那袋米给我。来，这个是贵州的陈爱民啊，贵州大米。这个米啊是产地香的米啊，不抛光不打蜡，它而且是高山梯田上面种植的，
所以它是山泉水灌溉，远离工业污染，吃的现在就是健康啊！我也放在视频左下角的链接啊。然后的话啊，在外面是5块钱一斤，我放在视频左下角拍10斤啊，29.9块啊，点击视频左下角就可以下单，吃起来软糯香甜，而且可以试吃3斤，好吃咱们留下来，不好吃啊直接给我退啊，给你们安排运费险，送到你。姐姐，哎，不是，今天帮我的忙子。哎，不是，帮你的忙，不是，忙姐姐啊，不是，我要感谢你啊，帮我的忙我是东方再来的，我没有钱的。啊，好，再见。我先把这个蛋放这里一下，等一下过来拿，好不好？可以。好，可以。大哥再见。好，再见。